各位乡亲，大家好，我是龚顺洛。我《台湾日报》社长李木通先生因为有行程，所以袂当主持今仔日访问咱这个姚文智立委，所以我来拔刀相助了哈。姚立委，你好哈。你好，你也是先介绍讲咱这摆你来美国的这个行程啊，为什么来啊？要照顾多几位安尼，这稍微介绍一下好不好？好啦，真知啊。好啊，各位乡亲、好朋友，大家好。啊，这摆我是受到这个北加州哈、台湾同乡联合会，应该那有一个年会哈。因希望讲台湾有立委或者是一个朋友来跟大家哈、来祝福啊，上面啊含大家开讲一下哈。所以我受因的邀请来啊，所以我主要要去北加州。但是我第一站先来洛杉矶啦，因为洛杉矶才有真侪好朋友，而且这台湾会馆，因都知影讲我要来，所以也直接办一场可能较小型的演讲，含过去这老朋友乡亲，来报告讲台湾的情况，所以我完了先来洛杉矶啊，然后去应该是圣何塞啊，是Sacramento， 我嘛不甚清楚呢，我就去到对人行就对了哈。主要是参加这年会啊，一方面也祝大家这个新的一年啦哈，新年快乐啊。尤其台湾的政治，其实自去年选举有一个新的光景哈，大家就希望讲，台湾会当来快速改变，来达到咱大家台湾人的愿望哈。所以借这个机会哈，给大家报告。咱洛杉矶是近水楼台先得月，咱客来先来咱家哈。我咱第日来请你介绍讲，你最近有一个纪录片，咱苏元先生哈，以这个革命进行式，二月二日就要公演。对啊，这部片听讲是你伫新闻局长，迄阵就开始啊，是都开始有这个构想，还是讲你用咱做一个介绍？对，2005年哈，我做新闻局长，我一直感觉讲台湾的这个国家哈，台湾国家要建立咱的后一代啊，要爱有更加有共同的意识哈，来认同台湾哈，应该有一个真较深的这个文化的基础啦。这个文化的基础需要安怎建立？我感觉不管是讲咱爱有咱家己的宪法，还是讲咱家己爱有咱家己的民主的制度，以外，应该有家己台湾人的英雄啦，台湾人的英雄啊！我讲这是因为迄个2005年的时阵哈，迄当台湾流行做偶像剧啦，拢是帅哥美女，我大概记得，迄 F4 啦，吼，就一挂，吼，迄当咱台湾的偶像剧啊，不只算讲，不只成功，不只老热，啊，所以我迄当就心内想讲，我心目中的台湾偶像剧是啥物啊？所以我心目中的台湾偶像是台湾的英雄，啊，迄当我希望讲，亲像，吼，自焚，吼，亲像用生命去追求台湾独立。言论自由的奈龙，哦，这是我的偶像。我少年的时阵就佩服伊的哈。我最想要甲拍做电影，迄是我，原来是我台湾偶像剧之一啦。但是咧，这个奈龙的电影吼，因为爱筹备的这个钱较侪哈，所以一直讲，一直因为其他代志也真无用啦哈，一直还袂完成。但是另外一位的，另外就是讲，那是经费较少的状态哈。来拍这个纪录片，我感觉真有意义，所以我第一出我就拍这个书名而去拍，这是最近过年过哈，都古历年啦哈，台湾的农历年过去都会上映哈，这是228的档期哈，农历年过去都多228啊，2月26号啊，第一台北、台中、台南、高雄、屏东哈。全国的很多戏院拢会上映哈，这是这个在台湾吼，被认为讲是非主流的电影吼，第一摆上这个信义微秀哈，大家知影吼，这个台北市的信义区，这是101大楼边啊，这华纳微秀影城拢是少年吼上时髦的所在哈，我特别讲吼，把这个电影会当来塞去上时髦的所在。
啊，这表示什么？表示台湾的民主，或者是台湾的这个独立运动，啊，或者是讲台湾国家建构的这个运动，哈，会当徛个啊上流行，啊上少年的，啊上时髦的所在，哈，来含所有的民众来分享，这是我的目的。啊，咱伫旧年这个魏德胜的卡诺，啊对，来咱家。放映吼，加上情，哦，足老热嘞吼。啊，咱这个苏明老先生的这个电影，有可能会来咱家演，还是讲发行海外这 DVD 啊，什么款的计划无？哦，有，等这个，因为吼，大家知影电影发行是安尼，就是讲首轮的电影吼，即马在台湾先放了后吼，啊，其他的所在吼，不管是日本，不管是美国，吼，甚至这个实在是真侪所在，阮拢希望讲吼，有机会啊，把这电影呢，予咱的乡亲，吼，甚至是关心台湾的好朋友，外国人嘛会使来看，吼，所以阮开始咧制作这个英语的这个字幕啦，哈，日语的字幕，哈，啊，其他啊，会当来海外，哈，一世界发行的所在，啊，我希望讲真紧会使用来美国，啊，各行这个乡亲来见面，啊，透过这视频的纪录片。啊，这个你这个叫做偶像剧的这个计划哈 ，next 的 target 是什么人啊 ？next 我起码是锁定这个潘明敏教授啦哈，因为其实我本来已经做过伊的秘书真久的时间哈，啊，我感觉伊生哈，尤其伊这个台湾人足球宣言哈，其实当也使讲是开发了台湾哈，这个。即摆真正有意义的即个民主运动，台湾的民主改革，哈，伫即个伊所提出的，哈，台湾人足球宣言内底，哈，啊，以及伊伫美国海外，哈，拍拼的一生，哈，我感觉拢，值得记录，哈，所以我锁定迄个第二个就是彭明敏教授。啊，其实伊都比苏炳较少年一点嘛啦，所以只好排第二。我真好，我拢在期待这个电影吼。过来哈，我想要问你讲，你伫立法院提出一个修法诶，就是斡旋受贿罪哈。对对对。我是感觉真奇怪，这是立法委员自断手脚诶一个法的哈。啊，你提这个要修法这个动机啊，甲讲伊诶目的是要创啥？嗯。其实这嘛不是什么新的物件哈，或者是讲我感觉讲爱自断手脚了哈，这是讲这个哪阵是贪污严重哈，啊到底哪一个环节出问题啊，哪一个环节哈，咱的法律哈无法度去照顾到，好，比如讲咱看到林益世的案啊，这到底不下一判了，大家感觉讲那遐轻哈，啊何以讲咧拍拍照。哦，啊，这表示法律不足之处嘛，哦，啊，其实我讲这个斡旋哈，这斡旋就是讲你去撬啦，哦，你去撬代志哈，啊，撬了，有相当的利益，哦，啊，甚至讲你家己本人虽然伫个法定的职权内底，啊，譬如讲民意代表，民意代表法定的职权无，我但是你去中去撬，是我官员来听你的话啊，我大概记得无，台中捌发生讲这个议长。哦，去抄这个电动玩具的执照，啊，结果心鬼半波，其他的人拢有罪哈，哦，啊，收上侪钱也无罪，啊，啊，像这是不是咱的法令还需要修改？啊，所以我感觉应该来定，啊，这个相关的法令，啊，为了让法官真明确，啊，因为你若无明确，像法官有当破病啊，咱就感觉讲伊这个。敢那有私心哈，有对阿扁有成见啊，明明这个实质影响力啊，到底到倒，其实并无清楚啊，啊，你就用实质影响力甲判啊，但是真正啊，真正伊有实质影响力啊，但是你又个无认定安尼啊，所以这个实质影响力的内底啊，真歹界定啊，不如用一个哈，所谓在北京叫做斡旋呐哈。斡旋啊，就是伫中啊，有法度真正实质啊，啊去讲敲出代志啊，不管你是不是职位真高啊，不管你是不是职位甲这无关系啊，然后啊有相当的责任啊，尤其你若是有受到
好康的吼，啊，你应该爱接受法律的制裁，吼，这是我的想法。啊，这我都要讲，这不是新的，这是日本甚至中国，中国拢有安尼的罪名吼，啊，是安那台湾无，所以我是应该杀出来。今嘛，这个立法院的生态，敢有可能会过？嗯，主要要看国民党有改革的诚意无啦，吼，我想民党的当然拢有加人数嘛。哦，大概拢会当支持哈，啊，这是罪行哈，啊，明定哈，啊，啊，所以法官未来较判嘛有相当的标准啊，未使有法官也未使安尼天马行空嘛，哦，啊当然即马国民党是多数，哦，啊国民党有愿意要杀无哈，当然要有一段时间来拍拼啦。哦，对啊，嘛这个时间点哈，咱这个国民党这個李学章一部。提出来讲要修法，甲这个明确确定讲哦，就是跟职务有关的，较这个影响力的什么方面要变开。人咧讲伊是咧替马英九做防火墙吼，还是要别好有台阶下。咱啊撇开这个问这个关键哈，是不是法律甲限定讲就明确讲爱较职务有关的，而不是实质影响力。这个循环到底是有利啊，无利啦？当然，这个李学章伫这个时间点哈，尤其马英九哦，大家对伊的传闻遐尼济哈，过去大家拢这个，我是认为大家拢去学马英九骗去啦哈。马英九讲的清廉哈，这个伊的温良恭俭让，其实拢是假的啦哈。啊，但是即马越来越清楚啊，越来越清楚的时阵。结果国民党的立委在塞一个讲，未来一定是法定的职权，哦，未使用实质影响力，哦，来判刑的时阵，那当然是司马昭之心嘛，我感觉这大家的怀疑，哈，应该拢是合理的怀疑，哈，啊，我嘛感觉迄实在是无清楚啦，哦，所以我塞这个斡旋受贿罪，啊，斡旋，这个吼，就是讲个定较明确，哈，啊。我认为讲这个国民党哈，无需要安尼做了啊。其实台湾呐，经过阿扁啊，哈，经过这个马英九哈，应该慢慢哈，慢慢这个愈来愈法治化哈，愈来愈法治化，好啊，愈来愈登基啊，这个民主政治的常轨啊，唔通安尼用这个修法来，还是法官乱判吼，安尼互相斗争啦，吼啊！但是马英九哦，伊过去做诶，啊，伊总统下任了后，啊，当然嘛是要接受相当这个法令吼，诶，检验吼，到底有法度通过无？吼，我想咱慢慢历史慢慢会到咱的面头前嘛，咱就慢慢来看。好，咱这样等下来讲，跟这个科批有关的啦哈。我讲你最近办七八场嘛哈，八场这个讲，我做那些要告诉，还是哪些啊？但是那些还是哪些？那些了，那些哈，要告诉柯文哲的事哈。你办这个活动已经办煞嘛哈？啊，这中间你有什么啊？做结果啊？讲较柯文哲市长有啥物互动无啊？因为你这个活动一定有真侪结论嘛，吼，所以这个物件应该是爱互伊知影嘛，啊，伊有啥物，看你有啥物互动无 ？OK， 我想吼，因为柯文哲真强调讲吼，或者公民参与，哦，啊，大家意见拢提出来，吼，包括伊个局处长伊都提来爱 voting， 啊，大家有啥物意见，实在是吼。台北市公馆啊，台大附近遐到底要安怎做？伊嘛讲 I voting， 吼，那 I voting 进程有一个真重要的过程，就是讲大家意见表达，大家参与啊。所以我就是伫个柯文哲，应该是伫伊还袂就任，我就开始办啦。因为我感觉台北市吼，台北市民吼，已经根本挡袂掉啊，因为足侪问题吼，对于马英九、郝龙斌，吼，伊就第一个能力有问题，第二就是真讨债，吼，啊，就是地方，啊，尤其我的选区内底吼，可能是一个民进党的选民较济吼，伊特别不闻不问呐，
啊、所以我在针对讲吼，就是其实就是树林大同在老社区的所在兴办呐。我讲哦，先让大家来踊跃来表达讲对台北市政的意见，所以是那些要甲柯文哲讲的代志。这个其实柯文哲并无参与啦，无伊无来现场，但是有派副市长、局长吼，吼。我嘛感觉真欢喜吼，我伫遐主持的时阵，咧边啊嘛是敢那市长坐伫遐吼，一寡局长拢有来啦吼，会当回答伊拢现回答吼，而且嘛是发挥吼真紧的效率啊，比如讲会议的记录吼，即个隔顿刚就上来吼，即个足好诶吼，大家记无可比要用即个秘书的时阵哦，因为讲后礼拜才有法度做会议记录吼。表示讲，人伊改哦，唔是干那伊秘书改哈，包括我咧参与这个合办这个座谈会吼，啊拢有改，吼，啊当然有一个问题是成年老案啊，有法度会使马维是会当马上解决的，吼，啊但是透过等于当时透过这个参与的过程，甲一个问题吼，真清楚凸显出来。我举一个例啦，有一天吼，就有人讲这个重阳桥，就是台北市有一个奥特曼吼。流量上侪啊，九十度转弯吼，啊，事故上侪，哎，啊，迄工拄讲了吼，拄无几工，诶，人柯文哲政策就出来，吼，啊，虽然我知影毋是因为迄工讲，啊，就随去创啦，毋是因为迄是真久的问题，啊，也毋过诶，大家都感觉讲诶有啊，咱提出意见吼，诶，真紧有反应，吼，啊，当然，柯文哲才拄当选啦，吼，啊嘛拄做市长，才一个月，吼，我相信大家会当给伊较侪时间啦，吼，大家尽量表达对台北市的五望期待，吼，啊，一寡问题拢讲出来，啊，咱希望讲吼，咱的智慧也是咱的意见，会当化作伊的政策，吼，或者是讲都市的建设，会当来尽量来做，啊，不过啊，当然爱给伊一寡时间，啊。咱讲到柯P吼啊，咱今麦来请你甲评论一下咱柯文哲今麦这个月吼，我的感觉是有点我听伊讲话安尼，会起甲轮顺吼，足欢乐安尼吼，只要讲到为啥吼，但是这个人佫那像真反应真紧，袂讲要硬拗啊是啥，然后承认错误就承认错误吼，但是政治人物啊做市长啊今麦。这弊案要去揭发哈，还是讲要调查，啊，够足济建设爱做。啊，你看你拄只记者咧，家己访问的时阵，对，问到讲哦，这会变作好做哗众取宠无，什么话无哈？你也当对这个月你观察柯文哲的市政的推动，啊，开始做代志的 style， 啊，开伊的影响哈，你也当。用分享一寡你的想法无？嗯哼，我想柯文哲本来就是哈，哦，伊的这个感言、直言呐，哦，有人讲白目，哦，伊就是用安尼啊，拍开这个言论的空间呐。啊，无其实伊本来是一个台大医生，哦，像那记者遐尼爱访问伊，哦，伊还袂做，还袂讲要选市长的时阵，其实都是做些代志访问伊，啊，大家开始知影，伊是这个医生。哦，啊，当然伊也拄着讲，包括像连胜文的枪击案，哦，包括伊的学生，这个去学酒驾的人弄过，当作过星期，包括洪仲秋的事件，包括阿扁的代志，啊，伊拢有真侪角色嘛，哦，啊，伊透过这个角色，啊，但是伊会使讲拍开伊的言论的空间呐，啊，所以才变作大家注意，啊，甚至变来尾啊，怎啊选市长啊，市长搁选掉，哈，啊，当然，就是讲。你讲伊个个性也好，还是讲伊个表，伊个即个，大家注目伊个，吼，政治个运作个形式，就是讲，就是伊本来就是百无禁忌，吼，啊，话会使真直接安尼讲。啊，我相信这也是一部分人期待政治人物个啦，吼，就是讲会感觉卖安尼看头看尾啦，吼。譬如讲像我，我就感觉讲，我可能有一寡话较袂直接讲，譬如讲。啊，比如讲，我若党内大怒，我较袂公开共批评，阮有一寡伦理啊。啊，换一个意义看，其实嘛是包袱啦。比如讲，真正做了无好个吼，会使批评，我感觉嘛是会使。啊，但是阮会歹势，就是讲，即我那加减吼，加减有介伊较无共款吼。
啊，不过柯文哲用安尼拍开伊个空间，啊，但伊即马做市长，啊，我感觉四个字啦，就是目前为止来讲，哈，瑕不掩瑜啦，瑕不掩瑜，哈，啊来，演绎反正是讲 so far so good， 到目前为止，哈，因为大家期待讲，哎，伊真透明，啊，而且对即个马英九郝龙斌时代，哈，作者甲财团交接的。黑箱作业给泡开，哈！我伫甲柯文哲竞争的时阵，哈，我爸讲台北要翻两番，哈，翻两番是哪两番呢？我讲的哈，第一个是翻箱倒柜查弊案呐，哈！我讲的我的讲法是翻箱倒柜查弊案，啊，我看柯文哲即马做的吼，都小可翻箱倒柜去做啊，哈！所以我感觉真欢喜啊，这个部分我感觉真欢喜哈。啊，但是你讲有没有什么？刚刚讲的替你讲替提心吊胆的哈，啊，当然一寡外交的例子啦哈，啊，一寡因为伊心直口快哈，啊，有当可能含计较真些哈，啊，玩笑开过头，我感觉有啦，有啦，哈，啊，当然目前为止大家要算会当理解哈，会当原谅哈，诶，要唔过诶，总是毕竟即款是首都的市场啦哈，这种的错误愈来愈少是愈好啦，哦。就是讲，咱希望讲吼，伊迄个直率吼，啊，迄个大家个开玩笑讲白目的力量啦吼，白目的力量来冲撞这个体制吼，啊，激荡出吼，这个更加侪火花啊，这是我感觉这是大家欢喜的啊，比如讲过去国民党是十六年吼，马英九、郝龙斌含财团的诶这个交接啊，也是偷者啊。还是讲错误的足侪盲目的政策，啊，这拢一个跳开，哦，让市民了解，哦，啊，这其实我那是对于这个政治的，台湾的这个政治有真大的冲击，哦，我感觉这真好，哦，啊，当然其他，啊，其他的咱都我那期待讲，哦，其他的错误会当减少了，嗯，我记得去年。要算进程，要决定参算进程，啊来咱家吼，啊我甲访问，啊伊讲，我唔知变作像沈富雄安尼无啦吼，你嘅观察吼，这个人会变无？啊，伊那安尼，伊那要安尼讲，我想伊就袂变作沈富雄安尼啦。哈哈哈！哎，这个一边袂变，我嘛唔敢替伊保证啦，哈。但是就是讲，基本上伊那提这个问题，我那是内在啊，内在有一个啊，有一个反省啊，有一个这个有一个 check 哈。啊，希望讲伊安尼的精神哈，就是。莫忘初衷啦，唔当袂记家己即个本来的本性，啊，爱当继续安尼落去啊，我相信会得到更加大的支持。咱换个话题啦，吼，你即个恁即代啦，吼，看年青壮代咧用即个 internet， 啊，即个 social media 哈，你即卖有即个摇友会 line 的 group。啊你就你的观察哈，国民党这个输嘛是讲，人分析拢讲输在这个网民哈。你安尼观察讲，恁立法院内面的国民党的立委啊，甲民进党的立委，这个在野党啊，甲这个执政党的这两个 group 咧用 internet 啊，用 social media 的情况哈，都有啥物无共款无，还是讲？孰优孰劣安尼啦，你敢有这个观察？其实我家己嘛是用了无真好啊，哈，才想要举起直追啊，哈、哦，其实我并不是像你讲，这个投入讲哈，这个人讲婉君呐，哈，真侪朋友唔知怎样无，婉君就是即马台湾的网军呐，哈，网络内底敢那一支军的哈，啊，叫愈讲愈变作一个婉君表妹婉君哈，那其实我就是婉君属柯文哲的呀，哈哈哈，对吧哈，啊，但是立法院内底哦，为国民党嘛经营了真好嘛有啦。哦，但是大部分的民进党诶，吼，较接近这个较少年诶，吼，较及时诶，较资讯诶，吼，
啊，伫网络的经营，我看足侪伫我伊个同事吼，其实拢比我好足侪啦，拢比我好足侪。好、哦、啊，我讲的这个摇友会用 LINE 是一个新的尝试啊。我、哦、结果用 LINE 了，才知影发现讲哦，遐规队人骂你搞呢，因为 LINE 是随时24点钟啊，四面八方哈、哦，所以讲你那是设定安尼类，虽然讲哦通讯在边境哦哇，但是随时意见来先哦，哇嘿有当时啊吼，因为大家知影李伟个做真无用哦，啊有当啊。爱派助理，啊助理有当啊不一定，大家回答都满意啊，所以迄工作哦，我那加重足济啦，吼啊，但是无要紧，迄我那是一个新的尝试。你讲的这个 line 吼，甲大家随时保持哈、哦，我讲的就是讲吼，这个我含地方的大家参与的座谈会，哈、哦，伫个实体上哦，伫只安尼举行了。就刷来 line 来，大家随时搁座谈，座谈，吼、嗯嗯嗯。啊，本来座谈会是两点钟刷，吼，啊，等于就记录啊、公文啊、处理啊。但是这个 line 就是迄两点钟刷了，刷来 line 吼，都24点钟一直举行啦、嗯，一直举行，吼、哦。啊，这是我一个新的尝试啦，吼、哦。其实要搁看未出成功啦，啊，不过其实已经知影负担足大，啊，但是我尽量试看卖，啊，我嘛尽量讲。尽量讲，咱用这个新的网络的科技，吼，啊，咱的联络还是交通的速度会当搁较紧，会当处理较侪问题，吼、哦，希望咱尽量安尼来做。啊，你咧用这个脸书、这個、Facebook 啊、加 Line 哈、哦，这两个 social media， 你感觉你感想感安怎哈？你这两行工具啊，哈、哦，嗯，你咧较算命，较人，较咧 communicate 的是。什么款的优劣？即马脸书大部分吼，因为我的迄个脸书的朋友拢早就满啊，吼，啊，即马脸书煞较变做讲是，我要甲大家讲啥，吼，啊，拄仔讲迄个 line 是建立讲啊一寡支持者吼，啊，大家不断的讨论，还是讲联络安尼啦。哦，啊，不但互相关心嘛，也是啦，吼，啊，伊个心态有小可无同，吼，因为 LINE 伫台湾的运作，小可变作讲，吼，提供足侪讯息，吼，更加广大，所以 LINE 的迄个互动性较强的对。LINE 目前感觉 LINE 是敢那较小团体，因为 LINE 是200个啊 ，LINE 上限200个，吼。200个内底，200个你就超过，啊，但是你200个当然使200个群组一直加落来，哦，啊，就是我怪一群人落，因为我家己咧用，我是家己的亲戚吼，表堂兄弟、表兄弟兄弟安尼吼，啊，几一二十个人啊，都一伙已经不傻傻了吼，还在摸索中啦，看有高手无，拜托嘞，去靠各发。这个发明更加新的软体吼，会使内外吼兼顾吼，哎当。会当我能继续有安尼进步啊快速的功能。好啦，咱只讲上尾啦吼。这蔡英文是今麦听讲确定会来美国访问啦，是但是日期也未确定。你感觉一定该来啊？那时候去予美国安尼耍弄了一下哈啊，结果因选举的时候徛到国民党那边咧讲话哩哈。啊，伊即届来。你有什麼希望說他來跟美國人說什麼話啊？希望說，你的看法是說，2016年，美國會再站在這邊，站在國民黨這邊，還是說他會，因為這次九合一選舉，有稍微改變嗎？嗯哼，我相信美國人的態度也應該會改變啦。齁，那，上一次選舉，我是覺得美國，我认为是真正是较超过，吼，但是较超过中间，吼，是不是有啥物误会，吼？希望讲，蔡主席即摆，伫个选总统进程的访问，哈，会当更加清楚，哈，甲美国有一个真好的沟通，哦，真好了解，因为毕竟台湾甲美国，吼，也是爱互相支持、互相了解，吼，未来台湾再当会当伫个国际，或者是讲面对中国的时阵哦，咱也是需要美国的支持，哦啊，但是咧，美国那是真正参像顶边安尼吼，
去介入到台湾的选举，而且徛伫国民党迄边，我感觉咱嘛是爱真严肃，吼，真义正辞严的，吼，表达咱的抗议啦，吼。其实顶摆我嘛伫立法院或者是电视，吼，迄个抗议，吼，啊，希望讲，吼，即个。咱即摆啊，蔡主席来啊，当然伊的幕僚做伊的前置啊，会当好好啊，好好做一个处理啊啊，至少咱的选举的时阵哦，美国应该保持中立啊啊，我感觉讲蔡主席真有可能2016当选哦，啊未来会当透过即摆访问，甲美国啊建立一个较稳定啊较即个友善哈啊较密切的即个沟通的方式。嗯工作等下东咱东来了吼，即马中常会已经讲确定迄个党内初选提名的时程嘛，啊，唔过咱的大佬都出来讲啊，太罕见哩，要提罕见，要创啥，安尼吼，这种东来的这杂音都造出来吼，我大概看讲，我若要初选的时候，安尼腥风血雨啊，大概咳干嘞，讲干嘞吼，骂干嘞。啊，过来，2016年，这摆的情况会安怎哈？你，我认为无甲腥风血雨啦，哦，因为总是每一个代志，大家小可有意见哈，这也是真正常啊，哈。比如讲，咱约食饭，有人讲6点，有人讲7点嘛，这拢是正常的代志啦。好、哦、啊，我是感觉免看遐严肃，我认为讲，民进党即摆形势应该是袂歹哈。那这些都是小茶壶来的风暴啦。好、哦、啊，只要有一个公平的竞争，不管谁出来哈，啊，民进党团结，好、哦，大家回想哦，我伫喊柯文哲，我是民进党的代表啊、哦，啊，柯文哲是在野，好、哦，安尼就会使尾啊合作真愉快啊，摕到吼，真突破性的胜利啊！那民进党难道还要内部家己吼？家己吼互相见怪啊，然后放弃这个马上要得到的胜利吗？我相信没啦，放心啦哈。但是我的观察吼，我的观察是讲，少年的这代，等到比较老的这代较有度量嘞。我这是我最后的一个问题。我头前就跟你讲过，我柯文哲无同款，就是讲我袂伫公开的场合去批评民进党的大脑，你要再问我这個问题。所以安尼嘛是前途较有希望啦。其实这嘛是阮的度量啦。谢谢。真欢喜今仔日文鼎兄来互阮。访问哈，讲了足精彩，多谢各位，谢谢，多谢。